小楚，这是妈特意给你炖的鸡汤。是啊，你妈一大早就炖好了，味道可好了，快尝尝。小鸡炖蘑菇方便面里的鸡汤，味道的确不错。哈哈哈！你妈呢是怕你饿着，晚上给你做好吃的。对，晚上咱们吃大餐。我顶替大哥入狱了3年，你们没看过我意义。如今我出狱了，现在开始表演父子情深了，不觉得可笑吗？哎呀，小楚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我跟你爸就是太忙才没去看你，但我们对你可是真心疼爱的。是啊，用泡面汤来疼爱我，确实真心。哎，别走，老爷。是这样啊，为了弥补你这3年受的委屈呢，我给你张罗了一门婚事，江家大小姐，她可是我们江城第1名媛。你如果娶了她，荣华富贵不在话下。这福气怎么不让大哥享受呢？你大哥他有女朋友，而且这属于你的富贵，作为兄长，怎么可能跟你抢呢？我可以娶江小姐，但是我要知道我的亲生父亲是谁。师父说过，只有龙族的血脉才能生出身怀龙骨的孩子。我让人查过了，叶天成跟谢雨山都只是普通人。哈哈，你胡说什么呢？你就是我的亲生儿子啊！会有亲生儿子替人坐牢，刚出来就让娶一个植物人的亲生父亲吗？只要你说出我的身世，我答应娶江家小姐，也算是还你叶家的养育之恩了。逆子，你敢威胁我？靠！抽你我一个试试！什么时候这个逆子的气势这么惊人了？江家的婚事要结。你的确并非我亲生，当初被人扔在路边，是我看你可怜就捡回来。这件事家里老人都知道。线索又断了，不过可以肯定，我的亲生父亲必定具有龙族血脉。等找到他，我一定能查清楚我身上的真龙骨为什么会被剜。当年要不是因为我的经历里遇到师傅，早因为怨龙之气死800次了。老爷、夫人，江家来接亲了。小楚，你爸可都告诉你了。江家的婚事我应，但从今往后，我与叶家恩断义绝，再无瓜葛。谁稀罕跟一个劳改犯一挂？小楚啊，既然这是你的心愿，我们同意了。对，我们同意了，以后你就不是叶家人。记住你们今天说的话，